亲爱弟兄姐妹，大家平安。我们来看神的话语，记得在希伯来书的第三章一到六节，同盟天召的圣洁弟兄啊，你们应当思想我们所认为使者为大祭司的耶稣，他为那设立他的敬忠，如同摩西在上帝的全家敬忠一样，他比摩西算是更配多的荣耀，好像建造房屋的比房屋更尊荣。因为房屋都必有人建造，但建造万物的就是上帝。摩西为仆人，在上帝的全家诚然敬忠，为要证明将来必传说的事情。但基督为儿子治理上帝的家，我们若将可夸的盼望和胆量坚持到底，便是他的家了。希伯来书的作者会写到第三章这样的一个情况。他又再次强调有关于耶稣基督他的身份、他的尊贵以及他的地位。可是他在这个地方讲到一件事情，他讲到耶稣本身对天父上帝的敬忠，圣子上帝对天父上帝的敬忠。我们相信神天父上帝自己本身，他也很不舍。他自己独生子在科西玛尼也祷告的时候，他说：“父啊，倘若可以的话，你把这个苦杯挪走吧，但是不要成就我的意思，而是要成就你的意思。”这个祷告文表达出圣子耶稣本身的卑微，同时跟敬忠。门徒敬忠这四个字很难学习。我必须承认，这四个字令人感动。那作者他把摩西当作一个例子。我们也知道摩西，他一生当中为上帝的国度尽心尽力。120岁，他身体依然是非常的强壮。他得到以色列百姓的尊崇，他的地位非常非常的崇高。他是直接跟上帝对话的一个仆人，而上帝也喜欢他。他在地上是直接被上帝带走的。有人说他也被埋起来，我宁可说他是被上帝带走了，因为神不愿意把他的骸骨留在地上，免得被人找到的时候，以色列人会把他当作神来敬拜。上帝曾经说了一段话，说：“虽有摩西和撒母耳站在我面前代求，我的心也不顾惜这百姓。你将他们从我眼前赶出去，叫他们去吧。”可以想见，上帝非常的尊敬他自己的仆人摩西。我们来思想，摩西这一生当中，在神在百姓面前评价都非常的高。只有一个原因，他是全然的对上帝尽忠，不只是成为上帝跟百姓之间的中间人，他的样式有点像是耶稣在上帝和世人面前成为一个重保一样。摩西站在上帝和人中间当作祭司，他好像是一个桥梁，把人跟人之间的关系做修补。他不是做表面的工作，而是在生命里面非常的深沉。他把神的生命拉到百姓的生命里面。他不会只做表面的功夫，他是非常认真的。他一生当中没有遗弃神对他的呼召，所以他一生忠心完成神所托付的。我们常常会把上帝对摩西的呼召应用在现今的牧者、神职人员，他们被上帝的呼召，一生的敬忠。也因为这个敬忠的关系，我们有几个东西要去思想，也就是摩西非常的清楚，他的对象就是他的上帝，他不是抽象的。一个基督徒或者一个神职人也是如此。我们在传讲的是活生生的神的道。我们不是在讲知识神学里面的神的道，尽管我们可以讲非常漂亮的道或者漂亮的见证，可是如果我们对这个上帝不认识，或者不
没有很亲密的关系。我们会说有关于上帝的事，而却没有说直接说到有关于神的事情。我印象记得在大学的时候，阿根廷一位牧师，我忘了他的名字，那是已经是几乎是40年前的事情。这位牧师是很伟大的一个布道家，他说他有一次在祷告的当中，因为那是非常大的一个盛大的典礼，所以他祷告的时候非常的文绉绉，迟早哈，对，非常的修饰，荣耀的创造的这个创造者，万物的主宰耶稣啊，怎么样？他用这些词的时候，他说突然之间有一个声音从他的耳边响起，说：“你平常不是跟我这样祷告的，你干嘛把我讲那么多的名形容词啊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子做？”他听到的时候，这是神对他的声音在讲话，仿佛在讲有关于上帝，而却不是直接的，很直接跟他平常跟神之那种关系那么亲密。所以我听到的时候就影响到我现在。的确，就像小孩子一样，他称呼他的父亲跟母亲的时候，他没有那么多的修饰啊，他没有说尊贵的爸爸，小孩子没有这样子讲啊。我们就简单讲一句话，说爸或妈就可以了。这个关系让我们觉得说神是非常亲近的，摩西非常认识上帝。第二个本身是摩西非常爱他所服侍的人。40年以色列百姓几乎这是常常的改变叛逆，可是他实在是爱这些百姓。当百姓叛逆的时候，他甚至于要求说把他在生命册上的名字拿下来，他都在所不惜，不愿意这些人被毁灭掉。第三个是摩西的敬忠，无论在什么环境顺利或者是不顺利，他都照神的话语去吩咐去做。摩西除了一次依照他自己性格用杖来击打石头让水流出来，其他几乎都是尊主的话为大，而且是 timing 很重要，就是等神怎么吩咐他在做，他不会逾越上帝。其实他很明白神的性格，他不会先做，他都是等候神。所以因此敬忠的人本身都是尊主为大。其实我们服侍上帝很久，我们似乎了解，可是我们要学习等候，不要跑到神的面前，不要跑到上帝的前面，凡事等候，凡事谦卑，凡事顺服听到的话语。还记得吗？上帝曾经透过撒母耳先知责备的扫罗王，说顺服胜于献祭。我们许多人在服事上要调整自己的态度。愿上帝祝福你，阿们。